你们遇水则发，猪脚就大卖，好不好？谢谢你们带来第一首歌《乐上风》，胸风送给大家。全场的尖叫声在哪里？2楼的朋友。无法度感情的南风，轻轻哪敢摸？戆戆对着你的脚步，扰乱阮的路。看着你心了面红红，敢是咧做梦？不知已经上空叮当，都甲你人安安。一番情头予你糊涂，是我心茫茫。日起开始像咧上风。用要抓狂，你的目睭，你的嘴唇，你的温柔戏人，我的灵魂拢想无同。你的眼神，你的笑容，你太高冷冰冰，阮都无够爱变心痛。我的伤痛，我的感冒，就像是个轻松，想要挽回的真无彩工。爱情梦我你笑笑，我醉茫茫。雨说，谢谢现场的朋友，你们的热情在哪里？无法度感情的难过，轻轻哪敢摸？戆戆对着你的脚步，扰乱阮的路。看着你心了面红红，敢是咧做梦？不知已经上空叮当，都甲你人安安。一番情头予你糊涂，是我心茫茫。日起开始像咧上风。用要抓狂，你的目睭，你的嘴唇，你的温柔戏人，我的灵魂拢想无同。你的眼神，你的笑容，你太高冷冰冰，阮都无够爱变心痛。我的伤痛，我的感冒，就像是个轻松，想要挽回的真无彩工。爱情梦我你笑笑，我醉茫茫。雨说，你的目睭，你的嘴唇，你的温柔戏人，我的灵魂拢想无同。你的眼神，你的笑容，你太高冷冰冰，阮都无够爱变心痛。我的伤痛，我的感冒，就像是个轻松，想要挽回的真无彩工。爱情梦我你笑笑，我醉茫茫。听我语说。谢谢。今天不是我的个人演唱会，你们这样后面的歌手会吃味。后面歌手如果上台，你们也要用这种热情，好不好？谢谢万峦朋友，很开心再一次来到万峦跟大家见面。很多人呢本来要去吃迪卡，不过呢尿急，就来不及了。待会听说有很多我们现场的那个猪脚的商家送了很多猪脚来后台给我们。对，迪卡我可能要讲干美女。再次谢谢你们的热情，谢谢，然后也谢谢我们现场所有的长官，我们的乡长，谢谢邱院长，还有我们所有现场的工作人员，我们热情的掌声加尖叫声给这一些辛苦的朋友们。好，刚刚下雨，无啦，你那个凯好白啊，油较悬的，无对先小凯发生什么代志安尼？我的粉丝非常的可爱，真的，他们都比中能跟着我到处跑。谢谢，谢谢。
这个大哥也很热情哈。好，接下来呢，我要来唱一首我很少在活动现场唱的歌，对，带来这一首《野心比一定无法》，谢谢。相相惜惜，吃掉过的歌词，归还是你。不知是伤心，也是酒醉，最后的心思，你会开。你的最多感情，来来去去，对你的心思有也是空虚。我无爱哪通讲出嘴，因为伤心的人就会受认真。彼杯缘分已经写，这杯心酸都无完。饮酒的讲伊讲，饮酒的讲伊讲，我无醉倒来，这杯反正无人陪。彼段缘分已经写，这段心酸无为藏。我无的一张梦，我破的一样空，伊无讲伊的心悲，已经有别人。因为最多感情，来来去去，追求的是自由，也是空虚。若无爱，哪通讲出嘴？因为伤心的人就会受认真。彼杯缘分已经写，这杯心酸都无完。饮酒的讲伊讲，饮酒的笑伊讲，我无醉倒来，这杯反正无人陪。彼段缘分已经写，这段心酸无为藏。我无的一张梦，我无的一样空，伊无讲伊的心悲，已经有别人。你们手机的手机可以打开吗？现场手机手把它打开。心酸都无完，饮酒的讲伊讲，饮酒的笑伊讲，我无醉倒来，这杯反正无人陪。彼段缘分已经写，这段心酸无为藏。前世也经相望，前世后经相望，明知影伊的心悲，已经有。心一定有别人这一首歌呢特别提一下，这是我的外甥写的一首歌，他送给我的。对，如果大家觉得好听的话，请上网或者是到音乐平台点开来听看看。也是一定有别人，谢谢你们，谢谢。谢谢，好好听啊，好不好听？我知道，今天要跟你同场的时候，我咋没困没去？困没去，太紧张了。因为我真的是听过他现场好几次，我每次都觉得天哪，这个现场的震撼的程度比 CD 还要好听。讲到这个，对，昨天有一个粉丝跟我点歌，你知道吗？点了什么歌？因为我的那个专辑，新的专辑叫做《十歌》，是一张翻唱我们女歌手的致敬的一张专辑。是。那里头有一首歌叫做《陀螺干肉》，我很少唱。但是呢，我想说，我都来到万隆，你要唱一段吗？因为猪脚跟那个陀螺其实长得也蛮像。哎，哪有？猪脚跟陀螺长得像吗？有淡薄像啊。有淡薄像，你安尼。嘛，勾嘴，好，勾嘴，很对。所以呢，我想说，让我清唱一段，好不好？手机先拿出来，我们手机先拿出来。好紧张啊！
爱人若打心肝，感情通乌白手纸。你若亲像一个囡仔乖，定定找人顶无去的，行的无命。一条命线洗啊洗，洗啊洗。谢谢。清唱也好听，真的。不过我最近看你的脸书非常的精彩哎，对不对？我们还有去那个动力火车演唱会，我也要跟傅凯哈，我也要。我是下面那个，我是下面那个，太可爱了，这谁想出来的梗啊？其实是工作人员想的。那其实那一天我们原本没有要这样。原本没有要，但是我觉得我都来了，就做一下吧，反正也蛮有趣的。真的。但是我们想请乡长跟我们村长一起来。乡长要不要来做一下副凯？开玩笑的，那个很难的，不要。我很认真的起来这样。乡长跟村长已经在互相约了，有没有？他说我们先回家练，明年再来。明年再来，是不是？这样可以哦，明年还可以再来哦。明年我嘛爱来啊。明年对啊，每年都爱来啊。跟卡的那个人呢？对啊，我是跟卡的人。不能拿主角让我提哦，不是这样子的。可是因为听说后台应该也收了很多主角了吧？好多都有一箱放在那里。你知道大家都对你非常的好，很疼你哎。我们董事长那几个都在那边，谢谢。最近呢，我看你的脸书还有一个叫做同协会是什么？我明年的舞台剧，音乐舞台剧，我跟很多我们前辈，比如说赵咏华、咏华姐，然后。突然间那个脑袋好多没有，因为花脸书。对，希望大家呢可以到那个剧场来看我们的演出同学会，希望大家都可以回到同学的时候，真的时光这样。其实我们最快乐的时候就是以前读书的时候，对，无忧无虑。那你在里面演的角色是属于诙谐可爱，还是很严肃的班长那一种的？我比较木讷比较木讷。对啊，我想说为什么不找演一个比较就是可爱一点的？但是我想演员角色这个问题呢，是你任何的角色你都要去尝试，都尝试看看。对，像我昨天那个我们的歌仔戏是这个电视剧《孟婆客栈》，也是拿到了金钟奖。真的，掌声鼓励，很棒哦！我在里头呢也有演了一个小角色，叫做修祖岗。修祖的不是小诸葛小猪修祖。那是什么东西？你刚刚是讲台语就对了。小猪港，对，小诸葛。不过我也蛮期待你可以演反派哎。我很想。对啊。其实一直以来都有一些戏剧的邀约。感觉让他10点坏是不是很帅？是不是？但我看他们都不支持我。不会，你们会不会支持他？那先听你们尖叫声看，在哪里？乡长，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是我可以来，你们可以拍个剧啊，叫做《猪脚世家》之类的，然后我就可能是在张迪卡那一个，张迪卡那个的第2代或是老板之类的，对，好像不错好像不错对，没有人用这个题材优着导演对不对？有了，可以没关系，我们可以做更好的，靠我们那个李乡长一起。真的看乡长就可以了，对，太棒了啦！不过我还是很期待你的同协会，里面是演比较木讷的角色，就对。那希望可以有更多这个戏剧的尝试，好不好？是，一定都不要推，全部给它接起来。好，我们希望可以看到你很多的作品。对，而且明年有很多的一些相关的活动，会在一一的我的脸书跟大家公告。太棒了！好，那接下来要带来什么歌？接下来要带来什么歌？是忘记了。喂，你就配了，你就配。这首歌也是好好听，你知道，很多婚礼的现场，新人都会指定要唱这首歌。那他们一定没有用到那个精髓。那个精髓是什么？因为这一首歌有一个精髓，对2个，一个是比爱心，我看一下全场来。爱心在哪里？你们就当做你们今天是17、18岁的年轻人，对，或是对，就是比个爱心，然后呢，要跟我唱2个字，宝贝。我们现在试一次看好吗？你是我最爱的宝贝。很好，就是要这样子，再更大声的。要更大声了，好不好？谢谢。来，掌声欢迎徐富凯带来的《比较配》。谢谢。你们想摆动、想挥手都可以。阵阵风吹啊吹来南无啊寒，
是这，又是3更半暝的暗暝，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爱你的心袂停止。来，双手借我。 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为你化作冬天的鱼白花，惊你受风吹，惊你冷冷规暝，因为你是我的一切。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 一份爱的代价，爱你今生今世，你是我最爱的宝贝。比久一点，让我们的那个摄影大哥看一下。我们还有直播嘛，对不对？对，如果有直播，我们现场的朋友也可以让直播前的朋友看一下，让他们羡慕一下。要来吃猪脚啦！ 是3更半暝的暗暝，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爱你的心袂停止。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为你化作。 冬天的鱼白花，惊你受风吹，惊你冷冷规暝，因为你是我的一切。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一份爱的代价，爱你今生今世。 你是我最爱的宝贝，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为你化作冬天的鱼白花，惊你受风吹，惊你冷冷规暝，因为你是我的一切，予我做你小小的。 棉石被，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一份爱的代价，爱你今生今世。最后一次，你是我最爱的宝贝，好棒！掌声加尖笑声给自己，太好了。刚刚都是我在唱，让我听一下你的声音好不好？再一次。 你是我最爱的，谢谢哇！今天好多宝贝在温暖，谢谢你们。接下来呢，再带来一首抒情歌曲，好不好？好。那这一首歌呢，也是之前8点档的片头曲。啊？无啦，我们要唱一首。放你飞，放风吹，放你飞去无后悔。啊，不过我要唱这首，听你的内心，谢谢。再一次给我们的漂亮的主持人热情的掌声。我天会唱，害着偌多人的约定，变成路程，就一条路叫做人生。你陪我讲心情，你陪我看风景，你陪我去探听幸福的原因。天顶的话。听过
过偌多人的情话，有意有亏，像世间人变化足多。若春秋想要体，定定不是你的。电路脚踏实地，幸福才开花。我行行行过温暖，伊伴过孤单，来看过繁华，已经变成跳袂开的形影。我听你的日声，你爱我才认真，两人为情受伤的过去，画出一张美丽的风景。我听你的入心，你爱我才用心，所有爱不着人的残忍，拢是为着甲适合的人团圆。谢谢后面朋友，谢谢，谢谢你们。行过温暖，你伴过孤单，来看过繁华，已经变成跳袂开的形影。我听你的入心，你爱我才认真，两人为情受伤的过去，画出一张美丽的风景。我听你的入心，你爱我才用心，所有爱不着人的残忍，拢是为着甲适合的人团圆。原来上天的感情是两人酸苦看。原来上水的春天，是经过酸涩才换来的甜甜。我听你的入心，你爱我才认真，两人为情受伤的过去，画出一张美丽的。